女子称金毛犬在餐馆蹭空调时被打死，警方回应在处理此事。近日，湖南永州一只叫李墩墩的金毛犬从家中越狱，因天气炎热走进了一家餐馆蹭空调避暑，疑似在店内遭遇暴力，6分钟后被拖出店铺后死亡。7月7号上午，狗主人告诉记者，店内4、5个监控都说是坏的，也太巧了。狗主人称，他只想知道事情的真相。4号下午已经报警。永州市公安局冷水滩区分局梅湾派出所工作人员称，有人在处理此事。